上星期2021年4月25日播放的精华短片解码系列 Bitcoin 爆仓应验篇，其中又和牧师校对这段精华短片的时候进一步解说关于 Bitcoin 对于金融上的冲击和影响，又和牧师按感动试举一个非常陌生的例子，借此比喻整个金融界里面至今根本从未真正认识 Bitcoin 的特性。这个例子提及有一群无知的人尝试将一只野性凶猛的西伯利亚老虎放入一个大学的班房里面，最终这只凶猛的西伯利亚老虎必定会毁掉班房里面的所有师生。同样，当金融界尝试将 Bitcoin 这只西伯利亚老虎放入任何杠杆投机产品或是衍生工具上，最终 Bitcoin 的暴升或者是暴跌都只会摧毁整个金融市场，斩仓声爆仓声连绵不断，哀鸿遍野。以下是节录上星期该段精华短片的部分内容。为什么我说他们其实直接 exactly 可以这样对比，为什么他们用了旧的金融方式去玩 Bitcoin 是傻的呢？是因为旧的金融方式是设计了一个游戏规则，那个游戏规则基本上是不可以干犯的，那个游戏规则才玩得的嘛。但他将 Bitcoin 放进去的时候，Bitcoin 根本就每一天由开始创造就已经专门破这个游戏规则的。即举一个实际的例子，譬如你去大学读书，你大学读书有所有学生，即是上堂的时候所有学生是知道的游戏规则的嘛，是不是所有学生你的所有同学都是，是不是？但是有人间都将一只最凶猛的西伯利亚老虎摆入这个课室里跟你们一起上堂，那你明白吗？你怎能够期待老虎 behave himself 先？黐线的嘛，是不是？只是黐线的，那个用意根本不可并存，他根本就是这么黐线。直接我觉得，当我见到他们这么做，我就已经说，那我就当然会明白他们根本都不知道 Bitcoin， 即等于一个人将一只老虎摆下去，是好意来的，我觉得 OK 的，大家可以生活，班里面的同学个个都会开心，那我就会说这个人根本不知道西伯利亚老虎是什么。 Bitcoin 就是这样， Bitcoin 就是即一个人这样做，你就能够可以考虑到这一班人究竟他的智商水平起码对于西伯利亚老虎的智商水平是什么。那我 就发觉这班人一定是对 Bitcoin 一点都不借的，完全接受，就是这样。原来以该段精华短片播放的同一日，即是上星期4月25日当日，有多个新闻媒体正在大肆报道有东北虎闯入村庄袭击村民。没错，东北虎又称西伯利亚虎，正正就是日华牧师按感动所举的例子中一种过去我们甚少在森林中听到而且濒临绝种的老虎。神再次以世界的大事与时并进地印证每篇主日信息，连一点都不偏差，绝对是神认可的旨意。原来是原上星期2021年4月23日，正正是日华牧师按感动试举这个例子的同一日。没错，是日华牧师与资料员校对这段精华短片，并且按住感动录音，以西伯利亚虎为例子对比 Bitcoin 的同一日，中国大陆黑龙江密山市一条村庄就遭到一只野生的雄性东北虎闯入。事发的时候，女村民李春香正在农地上收拾秸秆，突然听见有人按响车辆喇叭，并将车驶进自己的田地，令她感到相当奇怪。随后一只不知名的东西突然扑到她身上咬了一啖，这只东西敲叫了一声，便随即逃离现场。这个时候惊魂未定的她还询问救人的男子那只是什么东西。至于司机，她表示当时发现有老虎想偷袭田中的女子，于是不断按喇叭警示，并直接冲入田里面救人。雪啊，快跑快跑快跑，雪啊快跑快跑。按他所忆述，当时的车速开到每小时60至70公里，仍然无法赶上西伯利亚虎的速度，估计超过100公里。事后该名女子由其他村民紧急送到医院急救，右肩破了5个洞，伤了2条大筋，在紧急手术之后状况良好，意识清醒，至于主要肌肉的损伤则必须留院治疗观察。就在日华牧师为这段精华短片录音的同一日，黄昏6时，村民在一处废弃的民宅内发现了这只东北虎的踪迹。当晚9时，警方及动物保护人员向老虎开了5发麻醉枪之后，便将其带走，
并送到位于牡丹江市的环道河子东北府林园接受进一步观察。据网上片段显示，苏醒后的西伯利亚虎趴在笼中，不时发出敲叫声。当有工作人员准备用编织袋将笼子罩住的时候，老虎显得情绪激动，在笼中跳起并大声咆哮。好吧，我们看画面，东北虎都跑出来了。没错，我们现在看到的真的是东北虎啊。而且呢，以前呢、野生的东北虎呢比较不会公开直接那么闯入人类居住的这个环境，那么现在、就是、咬人，对，东北虎在攻击人类啊、那么是在黑龙江的这个密山市啊。那么这只东北虎呢，我跟你讲，它跑的速度非常快啊，然后你可以仔细看它在冲的时候，有一辆白色轿车是不是跟它擦身而过？对，然后紧接而来的东北虎就去咬了那个一个女孩子，那这个也是同一只东北虎，为什么？你看哦，这个女驾驶快吓死了，为什么？因为呢，她远远的看到东北虎过来，然后她要闪的时候，老虎很接近。这个波动是什么？老虎一巴掌，那个虎掌直接棒的打下去，一整个虎掌打到这个玻璃啊，那个玻璃马上就碎掉。那玻璃破是虎不是东北虎打的？不是玻璃破掉而已啊，为什么？玻璃的下面是不是车门啊？对，车门被东北虎撞凹了，你知道吗？车门也被它撞凹进去了，你仔细看，撞凹了，然后呢，要一掌拍下去。那你想想看，如果这辆车子它是静止的情况下呢，东北虎棒的把你打掉了以后，是不是就直接把你叼出来？你说我现在在东北开车，我车开一开会有一只东北虎跑出来，没有错，东北虎跑出来会拍我的车。我说过了，因为以前啊，那么野生的东北虎呢，它不会进入到人类的，它进入到人类的环境里面，不止一台耶，它也要冒着生命的危险，它可能也被人家枪杀嘛。可是为什么它就冲进来了呢？冲进来了以后呢，它并没有跑掉，为什么？它就在这个相关的这个密山市附近那个村落里面呢，这边跑那边逃的，然后还躲到，你看还在这个田园里面闲逛，你知道吗？就在那边闲逛，这是他在闲逛，这是农地，对，在农地闲逛。那你先看农地有农民的话会怎么样？你被他遇到的话，你不是死路一条吗？老虎也分三六九等，东北虎是老虎里面最壮最大的。孟加拉虎就完全体型跟攻击性不是东北虎的这个等于说对手嘛。我们以前常讲东北虎很凶猛很厉害，从来没有见过。那么你从现在这只东北虎，它不断的在这个地方，单单的一巴掌对那个真奔驰中的那个轿车上啪的一脚，对不对哈？真的吓死人也啊。然后后来呢，它就不断的在这个城镇里面呢，这边跑那边跳，后来还躲到这个相关的这个民宅旁边呐、然后呢，那么相关单位、就在人家巷子里面，你知道一直没有办法跟踪他，我不知道为什么中共不是无人机最多，为什么不出动无人机追他、然后结果他一路追丢了以后，中国公安就想了一个最笨的办法，就是开着警车，然后用警车刚那个直接广播说：“村民请注意，村民请注意，东北虎出来了，大家要小心。你”你警告村民说：“那个东北虎要出来了，大家要小心。”没有用啊，而且他肚子饿的话怎么办？他直接把狗给叼走，你知道吗？那其中一次直接把狗叼走，对，他在叼狗的过程当中，那狗会叫啊，狗叫了以后呢，狗主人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就出来看，你知道那狗主人也把他给吓死了，为什么？狗主人第一时间还没有反应过出来，说是老虎啊，是东北虎啊。他本来一度还想冲进那个老虎，从那个嘴巴里面把他的那个爱犬给夺回来，后来冲过去的时候，突然间想到。他是老虎哎、他是东北虎。那个狗很大耶。你看那眼睛有没有，就在那个时候对峙的时候他是老虎。然后呢这个狗被叼走了。那只狗不是小狗哎。对，没有错。是很大的狗哎。没错，但是你他一嘴就叼下去了。在东北虎的这个眼中你就是这样一只小狗而已啊。所以你就知道东北虎很可怕。后来是怎么结束的呢？后来去派了包括动物园里面的人呢，用吹箭跟麻醉枪啊，总共打了五枪，才把这一只大概两百多公斤重的这个东北虎呢，给个活捉捉下来了。那你要知道，东北虎它的体长跟它的尾巴加起来有三公尺高，三公尺多啊！吓死了！而且它一跳，因为根据那个开白车去救那个被东北虎咬伤的那个大姐啊，她说：“时速会不会有一百公里啊？当然没有那么多，但是感觉上自己的车子跟他好像太快。哎，东北虎一跳可以两三层楼高哎。他说他跳一下，对不对？他不是在奔跃嘛？他奔一下跳一下，有两三公尺那么远哎。然后呢，事实上专家告诉我们啊，那么东北虎一跳，有可能把三公尺的围墙直接跳过去。在四月二十六日，林业同埋草原局通报，将涉事嘅老虎名为袁达山一号。局方指出。该雄性老虎年约两至三岁，重约270公斤，营养状况良好，正在进行45天的全封闭隔离，在隔离区里面设有24小时全程监控，
并由村人喂食。报道中提及，东北虎又称西伯利亚虎，是现存体型最大的肉食性猫科动物，身长最多可达 2.9 米，主要分布于亚洲东北部，即俄罗斯西伯利亚地区、朝鲜和中国东北地区。由于栖息地遭到破坏及偷猎，至2015年初统计，世上仅存少于500只野生西伯利亚虎。事实上，我们必须认知整件事的超然性。在此之前，我们先了解一下关于老虎的品种和资料。全世界的老虎有多达9种，分别是东北虎，即西伯利亚虎，红虎重量可达350公斤，是现存最大型的老虎。其次是孟加拉虎，红虎重约200至270公斤。之后是华南虎，红虎重约150公斤，雌虎体重约110公斤。此外，还有印度支那虎、马来虎、苏门答腊虎、巴利虎、爪哇虎及女海虎，即新疆虎。其中巴利虎、爪哇虎及女海虎这三种已经灭绝。历史上，中国一共有5种老虎，是世界上唯一老虎亚种数量最多的国家。西伯利亚虎则分布于东北三省大部分地区及内蒙古东北部分地区，而孟加拉虎则主要分布于中国南部的云南及西藏东南一角。当今世上尚存的6种老虎数量已经是极之稀少，而野生老虎出没的新闻更加如凤毛麟角，极少听闻。但今次传媒大肆报道老虎袭击人类的新闻，却是连一点都没偏差，这样正正就是日华牧师举例的东北虎，即西伯利亚虎，百分百印证当日日华牧师按感动所举的例子，完全是同一品种的老虎。然而值得留意的是，事件的超然印证并不仅限于此。当日日华牧师在例子中更进一步描述，当人无知地将一只凶猛的西伯利亚老虎放入一个大学的班房里面。由于西伯利亚虎的重要性，对比班里面所有学生都重要1000万倍，纵使他咬死1000万个学生，仍必须保住这只西伯利亚老虎。让我们再重温当日这个例子的内容。个事件就是说，如果就这样一个抽象人情事，你这只老虎入了个班里，但是如果再人来看，即从历史将会一路向将来发生的话，这只西伯利亚老虎的重要性是比这班的学生重要1000万倍，即是说你把1000万个班里咬死了，这只西伯利亚老虎都要保住的。OK， 咁所以就算將啲老虎係咁掉落呢班度咧，最尾得益同埋唔受損害一定係只老虎，受損害嘅一定係個班。咁其實冇錯啦，就係將呢個鉛鋼擺入去金融系統咧，就會去中央發酵型，所有中央銀行啊，所有嘅金融行啊，所有啲股票市場啊，所有呢一啲嘅叫做金融對沖嘅買賣啊，全部都會俾只西伯利亞老虎整死，因為咧佢唔會死得嘅。人哋唔会俾佢死，但其他班里面的学生嚟食。原来现实中，由于西伯利亚虎实在极之罕有，属濒危绝种嘅动物，所以就算呢只西伯利亚虎袭击咗村民，令村民嘅性命受到威胁，然而按住中国内地法律，人民都唔能够射杀呢只西伯利亚老虎，否则就要面临被判监20年。大家确实冇听错，就算西伯利亚虎袭击咗人类。但若然任何人杀害濒危的西伯利亚老虎，就要面对判监20年的刑罚。中国东北黑龙江鸡西市一处农村，23号突然有人发现附近废弃民宅出现一头成年东北大老虎。相关的车辆就上去给老虎冲开了，把人给救。有老的民众在农田耕作，被饱受惊吓的老虎袭击咬伤，大伙赶紧通报警方，甚至想自救，却被警方告知东北虎可是中国国家级濒危保育类动物，千万不得杀害，否则至少得蹲监牢20年。村民无奈只得乖乖躲回家中自保。没错，于新闻报道中正正完全吻合日华牧师案感动所举的例子。由于这只西伯利亚老虎太重要，就算它袭击了人类，政府都要继续保护这只西伯利亚老虎。事实上，就如当日精华短片所提及，由于 Bitcoin 就好像这只西伯利亚老虎一样太重要，所以就算 Bitcoin 大暴升或者大暴跌，令金融市场爆仓声不断，杠杆投机者血本无归。然而全球政府为了保护 Bitcoin 继续运作下去，
只会继续容让 Bitcoin 去中央化，使全世界的中央银行、金融机构、股票市场及金融对冲基金的买卖全部都被 Bitcoin 拖垮。2021年4月30日，日华牧师校对这段精华短片的时候，对于今次神以西伯利亚虎成为一个奇妙印证的背后用意，作出了以下进一步的解说和总结。按个基本上的原理呢，其实我们要知道一点的嘛，神用这样的方式除了印证，肯定印证主的信息啦，是不是？但是如果用到这么 precise 呢，其实是神想讲多一样东西，就是真是如果将 Bitcoin 比在金融里面呢，是真是似一只西伯利亚老虎摆入去，即其实神想 confirm 这一点，即这个比喻是极之好，所以用到这么指定性啦。啊，因为哇，咁多种老虎，正系呢一种，同埋 exactly 系同一日，嗰、那个发现率咧，大家都心知肚明噶嘛。我哋一年到晚会几时听到有老虎出嚟嗰、那个可能性？但最主要就系话，第一就系肯定系一日都冇偏差呢种现象。但第二咧，最重要就系神看咧，都系呢个比喻咧系啱嘅，讲 Bitcoin， 咁佢先至会做到咁样噶嘛。因为肯定系神做噶啦，人就冇可能做得到噶啦，系咪？但系就系讲到就系话，原来真系全世界人其实仲未知 Bitcoin 系乜嘢，因为就是 exactly 讲紧呢点，其实佢哋全部唔知 Bitcoin 系乜嘢，咁先至玩呢一种将旧有嘅金融系统摆一个新嘅 Bitcoin 落去嘛。但系其实嗰种破坏性咧，嗰种吞噬性咧，系完全破坏晒佢噶嘛。冇错，嚟到呢度，我哋有目共睹，神再次以世界大事嚟明证每星期嘅2012信息，系被神一日都冇偏差咁样带领。